今天的白酒劲儿挺大，喝的我胃里直打架。不行，咱就别硬挺，换个饮料也行嘛。错，白酒不行，停一停，再换个啤的顶一顶。白酒不行，停一停，换个啤的顶一顶。刚才说错的啊，白酒打3圈，啤酒打5圈啊。红酒再复习一遍啊。这个拿大背锅，班长带头。老师，我就点花生米，要不然容易上头。行了，就你的事儿做。哎，站起来，背一背头3韦斯定律。这不行，那儿不行，那儿也不行，这不行，那儿不行，那也不行。再这么干，小心我罚你！再这么干，小心我罚你！嘿嘿，干嘛呢？下不为例啊！嘿嘿，这是干嘛呢？下不为例啊！大家一定千万注意这个动作啊，其实是假挡真挡，知道吧？哎，嘿嘿，干嘛呢？哎，嘿嘿嘿，干嘛呢？又上水课了是吧？啊，还演上小品了是？又糊弄学生了吧？再这么弄，你也别干了。先生，您来了，咱这可不是水课，全是实战。哎，对了，这是我讲那个礼仪课的教具，买多了，拿回去喝吧。嘿嘿，干嘛呢？这是下不为例啊！同学们。经理说：“你们这些管现场的，到了现场以后给我大胆干，出了问题我担着，你怎么办？”那肯定得放心大胆干了，领导都说这话了，咱还怕啥？我觉得也是。错，你大胆干，他大胆赚，你偷驴，他挖掘的，出了问题谁都替你担不了。干工作还得保护好自己。经理又说了，给你多分配点工作，那是给你机会，别人想多干，那还没机会呢，你怎么办？要这么说的话，那领导肯定是为我好呀，那可多干点无所谓了。对呀，多干点又没啥，干个6，做好本职工作已经相当不错，别一天想着偷偷拉磨，多干多错，少干少说，不干